有一位日本医生研究血糖问题长达58年之久，他近日郑重宣布，糖尿病的祸根终于被他揪出来了。听到这里，你可能会好奇，这个让全球数亿人陷入甜蜜危机的元凶到底是什么？故事要从糖尿病本身说起。糖尿病被称为甜蜜的杀手，其实一点也不甜蜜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我们的血液里糖分含量长期过高，伤害身体各个器官。健康人吃完饭，食物转化的葡萄糖会进入血液，胰岛素这个钥匙负责把血糖送进细胞当燃料。可在糖尿病患者体内，这把钥匙不好使了，要么胰岛素分泌不足，要么细胞对它不理不睬，结果葡萄糖进不去细胞，在血液里越积越多。久而久之，高血糖就像在血管里跑洪水，冲击我们的心脏、肾脏、眼睛和神经，带来一连串可怕的并发症。那糖尿病是怎么引起的呢？有的人天生胰岛有缺陷，需要每天注射胰岛素，这是第一型糖尿病。但更多人得的是第二型糖尿病，祸根往往在后天生活习惯。医生们发现，肥胖、缺乏运动、压力过大等等都会让身体对胰岛素不敏感。然而，在众多因素中，饮食无疑是最关键也最直接推手。于是，我们的日本专家把目光锁定在一日三餐上，开始了漫长的真凶追踪之旅。这位日本血糖专家经过数十年临床研究，终于指出糖尿病的重要诱因在于我们摄取碳水化合物的方式。他发现，不是所有食物都会让血糖飙升，最大的幕后黑手正是一些精致和高升糖指数的主食与糖分。换句话说，我们日常餐桌上看似平常的某些食物，其实是血糖升高的主要祸根。首先被点名的是三白食品，白米饭、白面粉、制品和白砂糖。想象一下，一碗雪白的米饭下肚后，短时间内就会分解成大量葡萄糖，直接冲击血管。精白米的升糖指数 GI 值高达80以上，意味着它会快速提高血糖。而白面包、馒头这类精致面粉做的主食 GI 值更是接近90，可以说是摇身一变就成了糖。至于白砂糖就更不用说了，一杯含糖饮料，一道甜点，几分钟内血糖值就蹿上去了。日本专家感叹，许多人一日三餐都离不开这三白，难怪身体每天像坐血糖过山车。除了米饭和面食，一些我们以为很健康的天然食物，其实也藏着升血糖的陷阱。例如甜甜的蜂蜜和果糖含量高的柿子。蜂蜜虽是天然食材，但含有大量可直接吸收的糖分，一勺就能让血糖直线上升。柿子等糖分高的水果也是如此，吃一两个没问题，但若当成饭后甜点猛吃，体内的糖负荷仍然很大。还有甘蔗，直接咀嚼甘蔗等于在喝糖水。甚至红薯这样的淀粉类蔬菜也可能是伪装的坏人。红薯营养丰富，但淀粉多，升糖指数不低。尤其把红薯熬成粥，煮得软糯时，消化吸收更快，血糖也跟着快速上升。因此，日本专家提醒高血糖人群，以上这些高 GI 值或高糖食物就是让血糖失控的元凶，能少吃就少吃。还有一种隐藏的危险来自液体的糖。糖尿病专科医生木田善二就警告过他，绝对不碰的东西之一是各种含糖饮料，包括看似健康的果汁。喝下一瓶汽水或一杯果汁，等于往血管里倒进大量游离糖，不仅升糖快，而且过剩的果糖会在肝脏转化为脂肪，久而久之让人发胖，胰岛素作用变差，更容易诱发糖尿病。相反，白开水和无糖茶才是最佳饮品选择。当然，并非所有碳水都是洪水猛兽，一些粗糙未经精制的主食，因为含有纤维和更复杂的结构，升血糖速度就慢得多。例如糙米的 GI 值只有精白米的1半左右。因此，引发糖尿病的祸根不在于吃了碳水，而在于吃太多、太精的碳水。正如这位日本专家所说，摄取碳水的方式很重要。如果我们每餐摄入过量精致淀粉，又缺乏纤维、蛋白质来缓冲，血糖长年累月大起大落，胰岛功能迟早被拖垮。幸好，对抗这些升糖祸根，我们也有降血糖的救星食物。日本的研究和许多营养学发现，有几类食物堪称高血糖的克星，经常食用可以帮助稳住血糖，就像派出英雄对付坏人一样。
第一位英雄，富含膳食纤维的全谷杂粮，代表之一就是燕麦。燕麦片是一种粗粮，它的纤维含量远高于精白米和白面包。丰富的膳食纤维能延缓肠道对糖分的吸收，让餐后血糖上升的慢一些，不那么陡峭。更神奇的是，燕麦中含有一种叫贝塔葡聚糖的可溶性纤维，它可以提高胰岛素的敏感度，帮助身体更有效地利用血糖。早餐来一碗燕麦粥，既能提供能量，又不会让血糖飙高，是高血糖人群的理想选择。第二位英雄，各种豆类食物，黄豆、黑豆、红豆等豆类不仅是优质蛋白质来源，也富含纤维和矿物质。豆类食物消化速度慢，升糖指数普遍很低，吃豆子可以稳定血糖，提供长时间的饱腹感，不容易饿。更棒的是，豆类里的镁、钾等元素有助于胰岛素正常工作。日本人餐桌上常见的豆腐、纳豆其实都是控糖的好帮手，比如纳豆富含蛋白和纳豆激酶，这种发酵的大豆食品升糖影响很小，还对心血管有益，一举两得。第三位英雄，坚果和健康脂肪。别小看零食碗里的核桃、杏仁、腰果，这些坚果适量食用对血糖控制大有益处。坚果富含不饱和脂肪酸、蛋白质和纤维，升糖指数几乎为零，但能延缓其他食物中糖分的吸收。餐间饿了，吃上一把小坚果，既解馋又不大幅升高血糖，而且坚果中的好油脂还能改善胰岛素敏感性呢。不过要注意，坚果热量不低，一小把足矣，别一不小心当成瓜子嗑个不停哦。第四位英雄，鱼类等高蛋白食物，深海鱼、瘦肉、蛋类，这些富含蛋白质的食材是糖友餐桌不可或缺的主角。以鱼为例，鱼肉的 GI 值只有40左右，远低于等白饭，而蛋白质本身不会使血糖升高，反而在胃里停留时间长，能减缓碳水的吸收。所以一顿饭里如果有鱼有肉，血糖上升速度会比只吃米饭来的缓和。此外，鱼类富含的 Omega-3 脂肪酸还有助降低炎症，保护心血管，对糖尿病患者的健康更加分。日本人爱吃鱼生和烤鱼，或许正是他们糖尿病发病率曾经较低的秘诀之一。第五位英雄，富含特殊植物营养的蔬菜。各种绿叶菜和十字花科蔬菜热量低，纤维高，是公认的降糖好食物。例如花椰菜，也叫西兰花，就是明星代表。花椰菜不但纤维丰富，可以减缓糖分吸收，还含有一种特殊成分硫代葡萄糖苷，在体内代谢生成萝卜硫素。有研究发现，萝卜硫素能够促使肝脏减少制造葡萄糖，帮助降低血糖。在实验中，让2型糖尿病患者服用浓缩的花椰菜、芽菜提取物，几个月后，空腹血糖和糖化血红蛋白都有所下降。虽然多吃一盘西兰花未必有立竿见影的药效，但长期来看，多摄入这些富含植化素的蔬菜，如苦瓜、洋葱、番茄等，对稳血糖大有裨益。苦瓜尤其值得一提，它被称为植物胰岛素，内含的苦瓜苷能在一定程度上降低血糖。在日本冲绳，人们爱吃苦瓜炒蛋，据说这也是当地长寿且糖尿病率较低的一大因素呢。总结来说，富含纤维的粗粮、豆类、健康蛋白质和油脂，以及各种蔬菜水果，注意选择含糖较低的品种，如莓果、柑橘等，都是血糖的听话朋友。它们让血糖释放更平稳，不给胰岛素添乱。经常把这些食物请上餐桌，血糖自然就乖乖听话，不再轻易飙高。除了挑选食物种类，日本的血糖专家们还有不少妙招，可以帮助我们在日常饮食中把血糖控制得更稳。听起来甚至有点不可思议。妙招1，注意进食顺序，先蔬菜，后主食。日本医生们总结出餐序黄金法则，吃饭时先吃蔬菜，再吃肉类、鱼类等蛋白质，接着喝汤，最后才动筷子吃米饭、面包等主食。为什么要这样安排呢？原来，饭前先来一份富含纤维的沙拉或蔬菜汤，纤维会在胃里形成一道屏障，减缓后续淀粉糖分的消化吸收，同时蛋白质和脂肪的加入也能延缓胃排空。等到最后吃主食时，葡萄糖就会慢慢的一点一点的进入血液，不会一下子冲击胰岛素。很多患者实践这种吃饭顺序后发现，
餐后血糖峰值明显降低。下次吃中餐馆的大鱼大肉前，不妨先把清炒蔬菜吃几口，打个底，再也不用担心后面的美食让血糖飙升了。此外，日本专家还推荐餐中巧用一点食醋调味，原来醋酸有抑制淀粉酶的作用，能进一步减缓碳水的分解吸收。难怪日本料理喜欢醋拌菜、醋渍小菜，不只是提味，还是暗藏着控糖的智慧呢。妙招2：细嚼慢咽，每口嚼上30次。吃饭狼吞虎咽是很多现代人的通病，然而吃得太快，不但容易吃过量，导致肥胖，还会让血糖值骤然升高。大脑需要大约20分钟才能接收到饱了的信号，吃太快就会在不知不觉中超量。日本资深糖尿病医生栗原毅就严格要求患者每一口食物至少要嚼够30下。细嚼慢咽有助于食物充分混合唾液中的淀粉酶，提前在口腔就开始分解一部分碳水，反而使后续消化过程更缓和均匀，不会出现集中吸收而引起的血糖猛冲。此外，慢慢吃还能让大脑及时感到饱足，避免暴饮暴食。试试看，从今天晚餐起，放下手机和筷子，好好品味每一口，美味会更持久，血糖也会更稳定。妙招3：巧用餐具和环境控制食量。有时候道理我们都懂，但就是管不住嘴。日本营养家分享了一些小技巧，帮助减小食量又不觉得饿。比如换一个小1号的饭碗盛饭，相同的一团米饭放进小碗里会显得满满当当，视觉上感觉吃了很多，其实无形中已经比平时少吃了。再比如用稍微重一点的碗筷，这样每次送入口都会觉得手沉，需要歇一歇，不知不觉就放慢了进食速度。还有人干脆使用分隔餐盘，把蔬菜、肉类、主食分别装在不同格子里，这样能清楚看到自己吃了哪些类别，提醒自己均衡饮食，不会只顾着主食一口接一口。除了餐具，小环境也很重要。想避免饭后甜点的诱惑，那就别把蛋糕点心摆在眼前。日本有位医生建议，把高糖零食放进柜子深处或高处不常看见的地方，甚至贴上字条，馋虫来袭时才能开封，这样眼不见心不乱，降低临时嘴馋的机会。同样道理，吃完正餐立刻收拾剩菜，别留在桌上招手，以免因为不浪费食物的念头又多吃一轮。通过这些小妙招来和自己的食欲斗智斗勇，我们就能更轻松地管住嘴巴。妙招4：调整作息，避免宵夜和晚睡。不少上班族忙碌一天，晚饭都吃得很晚，甚至临睡前还饿了加餐一顿。日本专家提醒，长期晚饭吃太晚，热量来不及消耗就容易变脂肪囤积，而且深夜进食更会干扰胰岛素的节律，导致血糖水平在夜间居高不下。理想情况下，晚餐最好在傍晚适时吃，距离睡觉有4-5个小时消化时间。如果因为加班实在吃晚了，那就尽量减少碳水摄入的量，避免胃里负担过重。睡前觉得肚子饿也尽量忍一忍，或者用极低热量的小食如黄瓜条、清汤来垫垫胃，千万别大吃零食甜品。更直接的办法是早点上床睡觉，避免深夜还清醒，自然就不会嘴馋。养成规律早睡的习惯，不但让身体激素分泌更健康，对血糖控制也有帮助。妙招5：适度饮酒未必全是禁忌。一般人都认为糖尿病患者要绝对戒酒，但栗原医生提出了一个令人惊讶的观点，少量饮酒对血糖影响并没有想象中那么糟。他指出，酒精虽然含热量，但不会直接升高血糖，反而身体会优先代谢酒精，这过程中肝脏会暂时减少输出葡萄糖，因此有时适量喝一杯，反而使得酒后隔天早晨血糖略低于平常。当然，这可不是鼓励大家去拿酒当药喝，过量饮酒会损伤肝胰功能，增加其他健康风险，而且啤酒、甜鸡尾酒中也含不少碳水。日本专家的结论其实是，如果已经习惯小酌，适量的清酒、红酒是可以接受的，但不饮酒也不必为了降血糖去沾酒。总之，把握一个度，切忌贪杯。可以看到，日本的血糖专家们提供的很多是生活化的小建议，看似平凡，却蕴含科学道理。这些技巧从吃什么到怎么吃，再到如何避免吃太多，全方位的帮助我们与高血糖做斗争。正是这些点点滴滴的习惯改变，
能够累积成显著的健康效果。经过多年的研究与实践，不仅日本专家，全球医疗界对糖尿病的预防与控制已达成一些最新共识。饮食控制和生活方式调整就是对抗2型糖尿病的基石。也就是说，糖尿病并非绝症，通过健康的生活策略，我们完全可以把它压制住，甚至某些情况下逆转。在饮食方面，现代共识提倡的是均衡且适度的饮食模式，而非一味的完全禁绝某种食物。过去人们谈糖色变，干脆不碰任何含糖食物，其实没必要走极端。关键在于选择好的碳水，控制总量，比如用全谷杂粮替代部分精白主食，多吃蔬菜水果来增加纤维，减少添加糖和含糖饮料，这些都是各国营养指南一致推荐的控糖要诀。同时要确保摄入足够的蛋白质和健康脂肪，因为它们不仅提供必需营养，也有助于延缓餐后血糖上升。地中海式饮食，日本和中式的传统饮食其实各有降糖优势，前者富含坚果橄榄油，后者偏重蔬菜豆腐鱼类。这些健康饮食模式都强调天然食材、多样搭配和不过量摄取，长期坚持有助于预防和控制糖尿病。保持健康体重被公认为控糖的核心目标之一。肥胖，尤其是腹部肥胖，会显著降低胰岛素作用，因此减重对高血糖者来说往往能带来立竿见影的好处。有研究指出，哪怕体重减轻 5%、10%， 糖尿病患者的血糖控制和代谢指标就会明显改善。如果能更大幅度减重，甚至达到理想体重，一部分2型糖尿病患者的血糖可能降回正常范围，实现所谓的糖尿病临床缓解。这就是为什么医生常说，管理糖尿病7分在吃，3分在动，饮食控制摄入，运动消耗热量，两手一起抓，才能有效减重，又不营养失衡。规律运动是生活方式调整的另一大支柱，运动时肌肉会直接消耗血糖，还能提高胰岛素敏感度，让细胞更乐意吸收葡萄糖。饭后散步30分钟或进行轻微运动，能明显降低餐后血糖峰值。长期来看，每周坚持至少150分钟中等强度运动，比如快走、骑车、跳舞，再搭配2-3次抗阻力量训练，可以增强肌肉，减少脂肪，从而帮助血糖长期稳定。日本上班族喜欢饭后走路或骑自行车通勤，这些日常活动量的累积对预防糖尿病大有益处。反之，长时间久坐不动则被视为新的健康杀手。现代医学号召大家能站就别坐，能动就别躺。除了饮食和运动，良好的睡眠和情绪管理也写进了最新的控糖建议中。睡眠不足和慢性压力会干扰体内激素平衡，升高应激激素水平，从而导致血糖波动。有时候饮食明明很注意了，但因为压力山大或熬夜多，血糖还是控制不好。对此，科学家强调规律作息，保证7到8小时睡眠，以及通过瑜伽、冥想、听音乐等方式放松心情，同样是糖尿病综合管理的一部分。身心状态稳定了，内分泌环境才更有利于血糖稳定。值得欣喜的是，如今医疗和科技的发展也在帮助我们更好地掌控血糖。家用血糖仪、连续血糖监测设备让人们随时了解自己的血糖变化，从而及时调整饮食运动。手机 App 可以记录饮食并给出营养分析，就像一个随身营养师提醒我们注意控糖细节。甚至新药物和手术也不断涌现，让糖尿病管理更加多元。但即便如此，生活方式干预仍然是基础中的基础。正如医生所言，药物是辅助，自己的生活习惯才是主角。说了这么多，我们可以回到故事的开头。那位辛苦追查糖尿病祸根半个多世纪的日本医生，终于告诉大家，控制碳水的质和量就是远离糖尿病的关键。简单点说，就是管住嘴，迈开腿，放平心。听上去好像都是老生常谈的小事，但正是这些看似平凡的选择，决定了我们身体里那杯糖水的浓度。糖尿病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我们对自己的健康掉以轻心。现在我们已经揭开了升血糖的幕后黑手，也认识了许多降血糖的食材英雄，还掌握了日本专家们推荐的种种妙计。剩下的就是把这些知识融入自己的生活，吃得聪明，动得勤快，
管理好体重和情绪。如此一来，即使偶尔享受了一块蛋糕、一碗拉面，我们的身体也有足够的缓冲垫去应对，不至于让血糖失控。最后，请记住，健康的控糖之道并不是压抑生活的乐趣，而是以更聪明的方式去享受美食与人生。正如一个娓娓道来的故事，我们与糖的相处也可以和平而美好。愿你我都成为自己血糖的主人，让糖尿病远远的靠边站，让甜蜜的生活不再有苦恼的阴影。拿稳手中的这把钥匙，守护好属于我们的健康人生。